4级的强风有多恐怖，让冒险采访的记者也不禁发出叫声。风大雨大，原本的马路变成了泥流，淹到了小腿肚，车辆无法来往，连深陷泥沼中的记者想离开都好难。记者必须费尽很大的力气才能够站稳，免得整个人会往后倒在泥水里面。去年这里遇上了天平台风，造成水淹1层楼高。县府担心噩梦重演，这1年来进行溪水整治工程，只是工程仍在进行，又遇上了天兔台风，2公里的路程成了滚滚泥流。天兔发威，再度让恒春居民苦不堪言。大风大到连人都快要站不稳，而且这个雨打在脸上其实是很刺痛的。风强宇宙出现在恒春闹区，不止记者，就连居民想上坐车也显得超级吃力。而一旁的招牌物品，不是被吹得东倒西歪，就是已经被毁坏，甚至一旁的机车也被冷冻柜给压垮。趁着雨稍歇，大男生急忙搬开冷冻柜，但玻璃碎裂一地，老板损失真不小。这回台风肆虐，恒春居民再度苦哈哈。记者综合报道。